中老同学，你们好。下面呢，我们来学习第六章债券股票价值评估。我们建议大家在学习第四章之前呢，先学习第六章，因为我们第四章在介绍债务的资本成本，还有介绍股票资本成本的时候，我们又用到有到期收益率法，像股票资本成本我们会讲股利模型啊，这第四章会讲。那么，但这些模型呢，实际上我们第六章是专门介绍这债券到期收益率怎么算。股票期望报酬率怎么算，是吧？所以它是要给我们第四章的计算打基础的，也是一个相对来说一个基础的章节。所以从我们近几年的考试来看，哈，单独从我们这一章好像出题的分数不是很多，但是呢，它实际上也是一个基础性的计算章节。我们无论是计算债务的资本成本，也就是第四章，还是将来我们到就是等于说第十章要讲这个衍生金融工具的这种资本成本的确定，其实都要用到到期收益率计算的原理。那么对于股票资本成本的股利模型呢，我们是要用股票期望报酬率的这个计算的基础，包括将来第八章我们要讲企业价值评估，现金流量折现模型的计算技巧，都要用到我们这一章股票价值计算的有关公式啊。所以实际上，好像单独看分数不是很多，但是其他章节的计算都要用到我们这里的计算工具。我们去年在这一章主观题的设计呢，主要是针对，因为它和附带任务权证债券综合起来考计算，那么它首先让你计算证券价值，要用到我们这一章的知识的啊。那么今年教材和去年相比的话，没有什么实质性变化。整个我们这一章包括三节内容，前两节是我们的重点，第三节的话呢，实际上你如果掌握了第二节的这个计算技巧，第三节就很简单了。我们对于第一节不仅要掌握估算的这个模型，给我们后面的这个，比如说第四章啊，或者包括我们的第十章打基础，另外我们在第一节啊，客观题特别喜欢考我们债券价值的影响因素。所以我们以往考试应该说，可能第一节它的重要性更强一点，是吧？在整个这一章里面，那么下面呢，我们就分节来给大家介绍。我们先来看第一节债券价值评估。这一节呢，主要是三个要点。那么从考试来看的话呢，我们主要是注意后面这两个考点。第一个考点呢，实际上就是了解一下啊，就等于说，在后面我们遇到这个概念，大家知道是什么意思就完了，是吧？从考试来看很少考，我们可以大致过一下。对于债券的类型呢，按照不同的分类标准可以有不同的分类，是吧？我们按照它是不是记名，我们可以分为记名债券、无记名债券，是吧？那么按照它能不能够转换为普通股，我们可以分为可转债和不可转换债券。当然，我们在这一章讲的债券价值评估，主要是针对的是不可转换债券的价值评估。而对于可转换债券价值呢，我们放到后面长期筹资那一章来给大家介绍啊。另外，按照它的债券是不是预先约定好了这个赎回条款，我们分为可提前赎回和不可提前赎回的这个债券啊。那么我们其实在这一章主要是针对不可提前赎回债券的价值评估来介绍的，是吧？对于可提前赎回的问题啊，包括这可转债的问题，我们都放到了后面的这个章节来讲。按照有没有这个财产抵押呢，可以分为这个有关抵押债券和信用债券。那么信用债券就没有任何抵押担保，完全靠企业的这个信用，是吧？另外，按照它有没有上市，可以分为上市债券还有非上市债券。另外按照偿还的方式呢，可以分为到期一次还，还有分期一还。此外就是按照它的发行人的不同，可以有政府债券啊，也有地方政府，还有公司债券、国际债券啊。当然，我们这一章可能在讲解的时候，主要是针对公司债券来介绍，但实际上，包括对于政府债券呀什么之类的，你要去估算，我们这个计算的技巧其实也是一致的，是吧？所以债券类型啊，大家就是看一下，知道有些类型提到这个名称，知道是怎么回事就可以了。我们重点要看后面两个考点，我们来看第二个考点，债券价值的评估。那么这个债券价值呢，实际上我们就是要衡量它真正值多少钱。是吧？你看，我们假设是以上市债券为例哈，我们在市场上债券有交易价格，对不对？也就是说，你要比如说，我把这个我急需用钱，我可以把债券卖给别人，那么
那么它市面上有一个市场的这个交易价格，或者说这个公司新发债券它会有一个发行价格。但是我们都知道啊，由于资本市场不是完全有效，那么这样会使得它的市场价格不一定是它的真实的内在价值啊，它内在价值呢可能和市场价格不一致。那我们在这块要讲，就是想让你估算它真正值多少钱。那么为了估计这个债券的真正的内在价值呢，通常它考试啊会给出我们债券的这个基本要素。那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要素，面值，它会告你这个债券的票面的这个价值是多少。你像我们国家在实务中，我们的面值都是100块钱，我们书上举的例子都是1000，这个无所谓，考试会给你，对不对？大家看，考试给了我债券面值，你马上要反映出来啊。这个面值它给我揭示的是到期的还本金额，也就是说，不管目前市场上对这项价值怎么去波动，将来到期还本的话，那么它是按照面值来偿还本金的，是吧？也不管你买这个债券你是折价买的还是溢价买的，到期你只能按照面值收回本金。是吧？所以面值给我提示到期的还本金额。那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就是票面利率。我们知道资金市场的利率，因为市场利率会受很多因素影响，所以它利率会上下波动。但是票面利率一旦约定好了，它就不变了。那么这个票面利率给我们的提示是什么呢？就是将来付息的依据。不管市场利率怎么波动，利息始终是按照面值和票面利率来确定，始终是面乘面，是用面值乘以票面利率。所以考试给了我这个面值，还有票面利率，它实际上就等于说提示我未来利息我可以得到多少，将来到期我可以收回多少本金。另外呢，我们也会告你这个债券的付息方式啊，到底是每年付啊，还是每半年付，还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那么给了付息方式的话，那么你要把它马上反映出来。哎，它这个未来的利息的这个时点，就是付息的这时点是多少，对吧？还有呢，它会告我们这个到期日。那么到期日的话，等于说给我们一个提醒：如果我从现在购买债券，持有到到期日，它的持有期限是多少？所以考试的时候啊，这个债券的基本要素啊，它是给的，是已知的。但是呢，你有了这个要素，你马上就要反映，把它反映出来。哎，它给我的是一种什么样的提示？这样我好去利用这个他所提示这个信息去估算这个债券价值。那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啊，考试给了我们这个债券的基本要素了，我们怎么样来利用这个基本要素来计算债券本身的内在价值，是吧？就是我们这里面讲的债券价值，它不是市场价格的概念啊，指的是真正值多少钱，是内在价值。那么内在价值我们是指什么呢？是未来的现金流入的限制。那这个怎么来理解啊？我们说任何投资啊，不管是我们的后面要讲的实物投资，还是我们现在要讲的这个金融资产投资，如果我们投资人要购买债券，那么投资会引起现金流出。那这个现金流出呢，实际上就是我们的这个债券的这个目前的这个市场上的这个价格，对吧？也就是这个流出就是我们的购买价格。但这个购买价格啊，是受当前的市场的这个很多因素的影响，对吧？比如投资人的心理啊，供求关系等等，它不是我们真实的内在价值。我们所估计的这个内在价值呢，指的是什么呢？未来的现金流入的限制。大家看，我们为什么要花钱买债券啊？我是期望它将来给我利息回报。到期我还可以按面值收回本金，但这些流入啊是未来的时点。我们现在问的是它现在值多少钱？这个债券价值只是当前的价值啊，就目前真正值多少钱？所以就需要把未来的流入给它折到现在。那么这个含义，大家如果能够理解了，债券价值是未来的现金流入的限值。那我们债券价值的计算公式啊，虽然书上给了好多公式，也给了一大堆代码，都不用背，就是求现值，把它未来的各期利息折现，把到期本金
或者是他有的时候考试告你说我们准备提前出售，估计的售价是多少，那么就是把未来的流量要折现嘛。不过一般来说，我们考试都是假设什么呀？持有到期日是吧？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大家看，我们把未来的各期利息折现，到期本金折现，利息好说是吧？因为我们说利息始终是面乘面，也就是说我们在考虑这个利息的时候，这个利息呢，债券的基本要素面值它是给的，票面利率也是给我的，所以一乘我可以得到利息。这个本金呢，我们是按面值来收回本金，所以这个也是已知的。我们要把它折到现在的关键呢，还得有折现率，对不对？你要把未来流量折现，得有一个折现率。我们对于债券价值计算这个折现率呢，我们一般是按照等风险投资的市场利率，而且是按照当前的，对吧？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估算这个时点的这个市场利率，就是按照这种债券的风险应该的那个市场利率，或者是按照我们投资人要求的必要保号率，就是折现率可不能按照票面利率，因为票面利率啊是债券的这个发行人他预先约定好的，他可能定的高，也可能定的低，对吧？那我们投资人在考虑我要不要买这个债券的时候，我是根据我准备投资，就是根据我当前这个时点，目前的市场上它这个市场利率的情况，就这种风险债券它应当那个利率情况，我们去折现，是吧？不能按照票面利率，因为票面利率它是这个以前人家这个债券发行人定的，特别是我们后面还要讲这个流通债券，就比如说你要买一个二手债券，这些债券是3年前人家那个公司就已经发行了。然后呢，他比如说第一个投资人，人家已经买到手，他现在要卖给我，那我要去判断的时候呢，我要根据目前的，就是我准备投资当前这个时点，根据当前时点这个市场利率，是吧？那么这块要稍微提示一下，就是我们注会这本教材呢，它等于说有一个就是约定哈，就是说考试的时候只要不特指。给你的这个折现率，也就是这个市场利率啊，或者投资要求必要保号率，只要不特指，我们都指的是什么呀？年有效的折现率。所以这块要注意啊，票面利率是它表面上标明的，名义上给的，所以一定要注意，票面利率都是报价利率的，是吧？票面利率一定是报价利率，包括他说，哎，目前，我们比如说，这个银行的借款利率为多少？啊，或者说这个债券的票面利率为多少？这都是报价利率，对吧？它就是名义上约定的，表面上给的，那都是报价利率。票面利率一定是报价利率，对吧？只要不特指啊，我们记住啊，考试的时候只要不特指，给你的债券的票面利率一定是报价利率。但是只要不特指呢？给我的折现率都是什么？有效利率，对吧？就是票面利率，它一定是报价利率，但是给你的那个折现率呢，我们给的都是年有效折现率啊，所以这是我们这本书的约定，是吧？那么这样一来，大家看一下，如果遇到年内计息多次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的票面利率，我们说它是报价利率，那么年有效的票面利率实际上会高于这个报价的票面利率，对不对？然后折现率呢，给的就是年有效折现率。那我们怎么来算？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啊，具体的债券价值的计算，我们书上它给了很多种情况，是吧？比如说有平期债券，什么纯贴现债券，还有流通债券。但是其实你别管那么多的公式，他给的每一个都给了一堆公式，我们说不用你去考虑，就记住求现值，把未来利息折现，到期本金折现。如果遇到年内计息多次，我们在前面也讲过，年内计息多次的情况下，我们折现的公式不变，只不过把就是说你的年利率要调为期利率。年数调为期数就可以了，是不是？所以你掌握前面我们时间价值基本的计算规律，这块其实就很好
把握，就是求限制。那我们就分别来看啊，我们先看第一种债券，平息债券。什么叫平息债券呢？我们书上给了一个概念，它指的是利息在到期时间内平均支付的债券。这个支付的频率啊，可以是一年一次，也可以是半年，也可以是每季度。通俗点讲，什么叫平息债券？就是分期等额付息债券。分期等额付息，所以你的利息是满足什么呀？年金，是吧？你的利息是年金，到期还的本金是一次性款项。那么怎么来计算平息债券的价值呢？我们教材给了一个特别复杂的公式，是吧？一堆代码，我们也把它列在这，因为书上的东西，但是你不用看它，不用背它，就是求限值。大家看，我们不用看公式，我们就直接来看例子。它就是把各期利息折现、到期本金折现，你就记住这个就可以了，是不是？如果遇到我的付息频率是半年啊或者季度怎么办呢？你就记住年内期多次，你只要把年利率调为期利率，年数调为期数就可以了嘛，是不是？所以这样一来，我们来看书上例题啊，你看我们都不用看书上的公式了，就按照含义来把握。它告诉我们公司啊，在某一年的2月1号。发行面额是1000的债券，票面利率给的是8%，每年计算并支付一次利息。我们强调过，考试时候给的面值，给的票面利率，它实际上就是给我提供了这个就是利息的计算依据。利息始终是面乘面，所以等于说它未来的利息就是1000面值乘上票面利率8%，而且它是每年支付一次利息，所以就是每年的利息就是80，对吧？然后5年后到期。但大家看，等风险投资的必要收益率是10%，那么这个是折现率，对吧？这个上是我们折现率，让你求债券价值。你看我们这里面给大家画这个图示啊，也就是说呢，这个债券未来每年要支付80块钱利息，到期给我本金1000，那么怎么求它的价值呢？未来的现金流入的现值啊，那既然是未来的流入的现值，我们的流入我首先看利息，利息是不是年金啊？所以年金现值80乘上年金现值系数，折现率一定要按照我们的必要保好率。所以呢，就是按照，因为你这是年利息，所以我这块就是年的折现率10%，期数呢为5。然后到期的本金1000乘上一个复利现值系数，是吧？一次性款项的复利现值 P 杠 F，对吧？利率10%，期数为5。那这个我们可以查时间价值系数表，对吧？那就很容易计算了。那你看，我们书上通过计算算出来结果是924.28，是吧？也就是它现在真正只是值924.28，因为你给我的利息比较低，只有80，只是8%的票面利。但是市场上人家别人这样的风险，人家给10%了，所以呢，它就得价值就会下降，对吧？这个我们后面会讲这个结论。但是我们看，按照数学的方法，就是各期利息折现，到期本金折现。但大家接着看一下啊，如果遇到年内计息多次，你看我们这个第二道例子，它跟我们刚才的这个很像啊，也是面值1000，票面率也是8%，但是有一点区别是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那我们给大家强调过，如果遇到年内计息多次，一定要把年利率变成期利率，年数变成期数，对吧？那大家看，由于你每半年支付一利息。然后你注意一下，票面利率是什么呀？是报价利率，对不对？那我们想问一下你，每期的票面利率多少？每期票面利率就很简单啊，因为你给的是报价利率，那么报价利率除上一年的计息次数，对吧？我们在前面讲，比如说我设报价利率为 R，那么每期利率呢，就是报价利率比上一年的计数除 M，就 R 除 M 嘛。那我们这里面相当于 R 是8%，哎，这个是2。所以这样的话，我的每期票面利率是4%。由于是每期，就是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所以我的每半年的利息，大家看，是不是要支付的是40啊？是不是1000乘上每期利率4%，40，然后5年10个40，到期给我本金1000。那现在我们要考虑折现，由于你的利息是间隔期是半年的利息。折现率啊，它给的是年折现率。我们刚才给大家强调过，我们在财务管理考试的时候，这个票面利率一定是报价的，所以你在求每半年的
票面利率的时候，那就直接把8%除以2。但是我们说，只要不特指，我们给的折现率，就是比如说等风险的市场利率啊，什么必要暴利，给的是年有效的折现率啊。但是我要把年利率变成期利率怎么办呢？用我们的换算公式，大家回忆一下，我们的换算公式，我们的年有效的利率 i 是等于一加上每期利率，是吧？我们的公式是 i 等于一加上 m 分之 r 的 m 次方减一，对不对？你看我们这里面的 i 是不是已知数啊？i 是多少啊？10.25%啊，等于什么呢？一加上每期利率，这个 m 分之 r 就是你的期利率吧？的 m 次方，我们这个 m 是二嘛？啊，然后呢，减一，所以现在我就想要你求，因为我要求每期的折现率，就是 m 分之 r 等于什么？所以大家看，我这个 m 分之 r，也就是每期的这个折现率，期利率。就等于一加上10.25%，对吧？然后怎么办？开根号减一，这样一算，哎，折现率每期的折现率啊是5%，对吧？也就是说，你给的年有效折现率，这个 i 是已知的，i 是10.25%，但是我想求的是每期利率，所以这样的话就是已知有效利率倒求每期利率，就是互相换算呗。那我们有了每期利率了，那就好办了，还是那个公式，各期利息折现。你看我的利息40是年金，对吧？P 杠 A 折现率要用折现率，我们算出来是5%，对不对？5%，期数几个40啊？10个40。然后到期的本金1000，当然考试就按照一致性原则啊，就是你已经调整为期利率了，所以呢，我就是 P 杠 F。利率呢，我还是5%，期数为十，就这么来算。那有些同学说，老师，我看到这个第五年末1000，这是一次性款项吗？我想用1000乘上5年的复利现值系数，可不可以啊？当然可以啊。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你给它写成什么呢？我给它写成一次性款项的复利现值，我说 P 杠 F，5年，那你要用年利率吧？但年折现率多少？是10.25%啊，期数为多少？5年，可不可以啊？可以的，这个和这个是结果一定是一样的。但是这个你看挺麻烦的，还有一个10.25%，你要查表还要小一点，查不到，对不对？所以其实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啊，就是一致性原则，就这两个啊，就是我画这个方框这两个，其实是结果一定是一样的，对吧？一致性原则嘛。你这块用的是期利率，我就用的是期数；你这块用的是年有效折现率，我用的是年数，它结果一定是一样啊。那我们这个最好用这个，就是按期，因为它这个是整数嘛，好做，对吧？所以你看，我们给这个答案，就是把这个每半年的利息，哎，年金现值，这个5%是什么呀？是半年的折现率，对不对？1000啊，乘的是啊，就是也是半年利率，期数为。17的这个复利现值，是吧？你自己可以验证一下这个债券价值。你如果不嫌麻烦，你说我这个是40乘上 P 杠 A 利率5%，期数为十，是吧？这个当然一定要。你说我那把这块变成10.25行不行？那你要10.25，你这块得变成年的有效利息了，对吧？我们就这个，你说你后面你说我用1000去乘上一个 P 杠 F 利率10.25，期数为五。它的结果一定是一样的啊！就如果不考虑小额尾差的话，它应该也是一样。但这个太麻烦了，我们一般就不这样。你就记住一致性原则就完了。这是年内计息多次的情况下，年数调为期数，年利率调为期利率，还是求现值，是时间价值求现值的一个应用。那我们再来看存贴现债券，什么叫存贴现呢？它指的是在未来某一个特定日期做一个单笔支付的，啊，那么我们最典型的存贴现债券是零息债券，就期内不计息，到期还本，所以称为是零息债券。那对于零息债券的债券价值，书上也给公式，但是我们说没有必要背啊，就是记住未来的流物现值。既然存贴现是什么呀？到期就。按照面值还本，
那你折现不就是一次性款项复利现值吗？同样折现率按照市场利率，是吧？按照投资人要求的必要保率，对吧？就是求现值。所以你看我们书上这个例子，面值1000，20年期，年折现率10%，让你求价值，那太简单了，是吧？一次性款项复利现值嘛，因为面值它揭示的是一个什么呀？到期的还本额，对不对？到期还本额，由于是纯贴现，就是期内不计息，到期还本。所以如果让我画图的话，就是20年后按照面值给我还本金，让我求现值，那不就是1000除以1加10%的24方吗？或者1000乘上27的复利现值系数吗？这就很简单了，是吧？就一次性款项复利现值。另外，我们其实在考试时候碰到比较多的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债券。其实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啊，它也是一种纯贴现，因为期内没有支付，到期做一个单笔支付。你像我们这道例题，它告诉你是5年期国债，面值1000，票面利率12%，单利计息，到期时一次还本付息。那现在我们来看啊，我们这个国债呢，它已经特指了，它是单利计息。大家看单利计是什么意思？只对本金计算利息。所以它将来给我的利息是什么呢？利息始终是按照面值来算，面值乘以票面利率12%，但因为是5年期，所以直接乘以五，对吧？它不会有利滚利，就是每一期的利息都是用本金乘上利率，5年乘个5就完了。所以它的这个利息是这样，给我做一个单笔支付，另外到期还得按面值偿还本金。所以你看我们这里面画这个图是哈，就是到期要给我利息5年的利息，另外到期还要还本，所以也是做一个单笔支付，总共1600。那你把1600折现，折现的时候不能按票面利率，要按照我们的这个折现率，而且我们给的是年有效折现率，是吧？就是复利的折现率嘛。所以既然是给的是年有效的这个折现率，所以你再把1600折现，一样道理啊，你可以把1600去除以1加 i 的，我们总共是这个。1加10%啊，折现率是10%啊，1加10%的5次方是这样，或者你说你用复利现值系数，1600乘上利率10%，期数为5的复利现值都可以，是不是这样啊？这是纯贴现债券的这个价值计算，你看我们不需要去背它，对吧？就是按照它的这个含义，就是未来的现金流物的限制。那现在我们把书上例子改了，我们刚才告诉你说这个国债啊是一个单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的。但是如果他考试告诉你说我这个国债是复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那我想问你到期的这个给我的本利和是多少？大家看，如果是复利计息，那到期的这个本利和呢，它不仅本金生息，利息也会生息啊。所以到期的本利和按照复利的方式下，那不就是我们前面所讲的吗？你要考虑这个1000是这个我们的本金，然后呢，由于是按复利计息。乘以1加12%多少次方？5次方吗？这就是复利计息下的本利和啊，对吧？单利计息它是只对本金计息，但是复利是要前期的利息会生息，所以我们到期的本利和是1000乘上1加 i 的 n 次方，但是你要给我折现的时候呢，是按照折现率啊，按照10%来折现，所以就是把这个到期的本利和乘上5年的这个。复利现值系数，但是利率要按照折现率10%来折现啊。那么大家看，我们想给大家提醒一下啊，就是有些同学呢，经常问我一个问题啊，就是老师，你看它的票面利率是12%，但年折现率是10%。按理说，在会计上大家都可能预先学过哈，票面利率如果高，那我就应该是什么呀？应该是溢价。但你看我们书上这个例题的答案呢，我们算的结果是993.48，是折价，比1000低。为什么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由于我们这个票面率它特指的是单利计息了，但是我们的折现率我们是按照什么呀？是按照复利，是年有效折现率。所以你在判断这个债券到底是折价还是溢价的时候，你像我们刚才把这个题改了哈，比如说我告诉你说我是复利计息，那你看票面利率12%，它要比这个折现率10%是不是高啊？而且我俩都是复利的嘛，都是年有效的呀。
所以由于票面利率高，所以你看它是不是就是溢价了呀？对不对？就是说它比面值是高的，但是呢，如果这个利率给的是单利计息的票面利率，但是我的折现率我们始终都是年有效的，是复利的，对不对？所以这两个不一致。如果你让我判断它到底是折价溢价的时候呢，你要给它调成口径一致了，是吧？就比如说像我们这个啊，由于你告诉我们这个票面的利息率是单利的利息，那我们什么叫年有效利率呢？就是希望它到期的本利和要一样嘛。按照单利，我们到期的本利和，比如说你手里有1块钱，到期本利和是一乘以一加上五乘12%，对不对？那它的相当于我们按照一年复利一次那个年有效那个等价利率是多少呢？就令它等于一加 i 的5次方。你看，我们得到这个票面的这个有效利率是吧？就不是按单利算的，就是按照这个复利算的那个年有效利率啊，实际上只有2.86%，它是比我们那个折现率10%是小的，所以你看为什么这个只有993.48%？所以想跟大家强调什么？就是说，在让你判断它到底是折价还有溢价的时候，这个票面利率和这个折现率啊，你得让它俩口径一致了。口径一致了，你才能够去判断啊，这个票面利率低了，那就是折价；票面利率高了，就是溢价。但如果呢，像我们书上这个例题，票面利率我们知道它是特指是单利了，但是我们的折现率都是年有效折现，是按复利方式考虑的年有效折现率啊。那你就不一致了，所以怎么办呢？那我们实际上，你要如果让我去判断，那我们就需要把它调成一致了，对吧？你要把它调为我们这个有效的票面利率，然后去判断还可以，是吧？所以这是要给大家解释，我们很多同学经常问一个问题，是吧？就是为什么书上这个国债这个票面利率高，反而是折价？主要原因它这个票面利率它是一个单利的票面利率，对吧？不是复利的年有效折现率。那我们再接着来看流通债券啊，我们前面讲的是新发债券，就是这个公司发行债券是吧？刚发行啊，我们投资人去买它，那么你的投资的时点和它发行时点是一样的啊，所以你的投资期和它债券整个的这个期限是一致的。但是在实务中我们会出现什么呢？就是我们买二手债券，在二级市场上流通的债券，我们去买它。那么让你去估算这个债券真正值多少钱，是吧？所以流通债就指的已经在这个二级市场上流通的债券。那么这个债券呢，它的到期时间，就从你估价到它到期的这个时间，要比它整个债券的发行期限是要短的，对吧？比如说人这个公司发行的是5年期债券，然后呢，比如说呢，我呢这个公司一发行我就买了，但是我持有2年以后，我急需用钱，我要卖给你。那对于你来说，你再买它。你未来的到期时间就只剩下3年了，对吧？所以到期时间会短于它总的发行期限。还有就是估价的时点不一定是整数期的问题，对吧？它可以在任何一个时点，对吧？你可能是中间3月5号买，也可能是3月28号买，也可能是4月4号买，都没准了，对不对？所以它可能是任何一个时点，所以这样一来会产生非整数计息期的问题。那么，对于流通债券的价值如何来估算呢？我们可以结合书上例子来看一下哈。大家看我们书上这个例题，它有一个面值也是1000，票面利率8%，每年付一次利息啊。然后某一年的这个5月1号发行，某6年4月30号到期。我们先来看啊，如果是新发债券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看新发债券。如果是新发债券的话，那么它的发行的时点是某一年的5月1号，对吧？然后每间隔一年，它要支付一次利息，所以呢，每间隔一年付一次利息，付5次利息，5个80，到期还本金，那这个没有问题，对不对？就是新发债券是这样的，就好比我就是在某一年的5月1号买的，对不对？然后现在我告诉你啊，现在是某4年的4月1号，大家看某4年的4月1号，从这个图上来看的话，应该说是。你看，某一年的5月1号发行，它每间隔一年付一次，就是已经付完2次利息了，对吧？所以某4年的4月1号，是我们给它画一下图上的这个时点，就是已经过了2年多了。
过两年多，假设我呢急需用钱，我要把债券卖给你，那就想问一下你，如果是你在某四年4月1号来买我的债券，你觉得我这个债券值多少钱？你愿意花多少钱来买它？啊，你可以这么来问，对不对？那大家看啊，现在是某四年的4月1号，对于投资人来说，如果你在这个时点去买它，因为过去的2个80跟你这个新的投资人没关系，对吧？就相当于我，比如说是，某零年的这个，就是2某1年的5月1号我买的，那么我呢，这个2个80我已经到手了，到了某四年4月1号，我把这个债券卖给你，对于你来说，你能够获得的未来的现金流入就只剩下3个80，还有到期的本金1000，所以你一定要注意，我们给大家强调，债券价值是未来的现金流入的限制，一定是未来的。对于过去已经支付的利息，跟我们这个投资人是没有关系的，对吧？投资人他考虑的是未来你还能够获得多少现金流入，所以一定是未来的现金流入的限制。但由于这个债券啊，它的购买时点是某四年的4月1号，但是我们从4月1号买的债券啊，拿到第一期利息的时候，5月1号就可以得到，所以不用等一年，只要等一个月，第1个80我就能够到手了。所以遇到了非整数计息期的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来算呢？我们一般来说呢，就是习惯上先把所有的流量先择到整数的计息期，对吧？比如说你看我们这个哈，我就是把这个未来的这个某5年的5月1号这个80，还有这个某6年的80以及这1000，给他们啊，先给它统一择到某四年的5月1号。所以所有的流量，大家看，某四年五月一号，首先有一个八十，对吧？然后呢，后面这2个80就是普通年金了，80乘上 P 杠 A，利率折现率，我们这里面已经告诉你，年折现率10%是吧？年有效折现率，而且我的利息就是每年的啊，所以折现率是10%。期数呢2个，还有到期本金1000，我们也是两期的复利限制系数，利率10%，期数为二。所以这样一来，大家看，我就可以把这个结果就算出来了，对吧？大家看这个结果得到以后啊，也就是我中括号这个结果，它实际上是某四年五月一号的这个时点的价值，并不是我真正的估价时点的那个限值，因为现在是某四年4月1号，所以我得把这个东西啊，我们相当于是利用两次折现，对吧？就把这些所有的这些现金流量加起来以后。我要再去给他折到什么呀？再给我折到这块，相当于我们以前讲的递延年金的两次折现似的，是吧？它这个原理也是这样。那么再往前折，那么就相当于是一次性款，因为这个结果就是一笔款项，对不对？把一次性款项我们给它乘上一个复利限制系数啊，如果用代码来写的话，就是 P 杠 F，利率还是多少呢？折现率10%，但是你注意这个时间有没有一年呢？没有一年。只有一个月，一个月多少年啊？12分之1年，对吧？如果代码写的话就是这样。那当然，这个你也可以用数，就是因为这个查表你不好查，相当于是一加10%的12分之1次方分之一，就是一加10%的负的12分之1次方，是不是这意思啊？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块给大家这个答案啊，这个分子就是把未来的所有的流量。啊，先给它折到这块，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结果就是我刚才谈的，再乘上一个复利限制系数，利率10%，期数为12分之1的这个复利限制系数，是吧？也就是按照原始公式，就是一加10%的12分之1分之一，所以会遇到非整数这些期。那这个东西怎么来算呢？大家看，因为查表啊，我们没有这个非整数系数期的那个表，你可能就是要利用多功能计算器，是吧？啊，或者是你用那个收购的这个微模式下，一加10%的这个倒三角分之12分之1次方也可以得到，对吧？但大家放心啊，考试的时候不会出现这种，比如12分之1次方啊什么这样的，它只是告诉你这个原理，就我们是可以算的，对吧？是完全可以算这个非，就是说非整数计算器的限制的问题。那我们再来看啊，我们这道题呢是按年计息，如果我把这道题给它改了。把数量题给你改成什么呢？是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是吧？其他都不变。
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大家一定要记住我们给大家强调的，给的票面利率啊，只要不透支，它一定是报价利率。那既然这个是一个报价的票面利率，所以我每半年的票面利率是什么？是吧？每期利率，每半年的票面利率，那就是 4% 了。但是呢，你给我的投资的折现率只要不特指，我们是年有效的。那我们也给大家强调了，实际上也就是说，你在算的时候呢，应该把这个 10% 折现率给我调整为什么呀？每半年的折现率。每半年的折现率按照我们前面的换算公式就应该是怎么样，一加上 10% 开根号减一，对吧，就是我们相当于我们那个换算公式嘛，对吧，就是 I 有效利率是 10% 是已知的，等于一加上每期利率的平方减一，所以呢你那个 M 分之 R 就是一加 10% 开根号减一这样来的，那这样就可以得到它的半年的折现率，就是原理是这样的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怎么来计算它。大家看，因为我们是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哈。大家看，如果是新发债券，是某一年的5月1号发行，然后它呢是每半年支付一次利息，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啊，在我们估价这个某四年的4月1号之前，它其实呢已经支付了五期利息了，对吧？因为它是每半年一支付。但是呢在我们的估算的时间前面这五个四十已经付完了，所以这个是跟你没关系的，对吧？我们考虑是未来的流物现值。那现在大家看一下，那我们对于未来的流物怎么来折现呢？一样道理，把所有的先给它折到整数计息器，就像我们这个第一个四十本身是现值，后面这个四十呢要乘上一个四期的 P-A，利率多少，折现率，每期的折现率我们刚才已经讲怎么算了，对吧，我们就用一下它，就是 4.88%。啊，期数呢是四个。然后再加上到期的本金 ,1000, 也是乘上 P-F, 利率是 4.88%, 期数为四。啊，就是把所有的流量都给它折到我们的整数计息期。然后呢再往前折，因为你的真正的估价是4月1号，也就是我们间隔期是一个月，那一个月你要记住，我们现在是以按照半年为一期的，一个月是多少期呢，是六分之一个半年，所以你如果让我用代码来写的话，我就要把这中括号后面要多乘个复利现值系数 P-F, 利率还是 4.88%, 对吧，但期数是多少呢，期数啊应该是六分之一个半年，对不对，就相当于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对不对，然后呢这个东西实际上就相当于是一加上 4.88% 的六分之一次幂分之一嘛，所以你看我们给大家这个答案是吧，大家理解为什么，但是你放心，考试绝对不会考你故意给的这个啊折现率是一个小数位的，然后呢你还得利用原始公式去算啊，或者说还要考虑系数内差，不会这样，他只是说这样一个原理，对吧，如果我们考试比如真的想考你这个，那我可能就会告你这个比如说这个折现率，像我们书上那个，我就把告你折现率是 10.25%, 然后你算出来那个每期折现率正好是个整数，对不对啊，但是我们说这个计算原理是这样的啊，计算原理是这样的，就是一定要一致的，既然你是每半年为一期，所以这里面都是半年利率，是吧，期数也是半年的这个期数。那现在我们再来看啊，如果遇到流通债券我们改了，改成什么呢，你看还是书上那个题，但是我已经改成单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然后呢让你来求折现价值。由于是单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大家可以先来帮我理解一下新发债券啊。新发债券呢是某一年的5月1号来发行，对吗，那么未来期限总共是五年，由于是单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到期日才会付利息，所以到期日的利息多少呢，1000乘以 8% 乘以5，对吧，另外呢还要给还本金1000，这是如果你投资人购买新发债券是这样的，但他现在告诉你说现在是某四年的4月1号，
那么也就是说过了两年多了，在刚才我们讲在这个点，对吧？就是已经过了两年了。那么这一点呢，是我的所谓的某四年的四月一号了。那么问你这个时点值多少钱？那么对于投资人来说，大家想未来的流入，它会不会由于你这个债券已经过了两年多了，它的利息就让我少呢？不会这样的啊！大家注意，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债券，谁持有到到期日，谁就可以拿到全部的利息，对吧？这个发行公司它可不考虑你说，比如说假设我呢是某一年的5月1号我买了这个债券，但到了某四年4月1号我急需用钱，我要把债券卖给你，那我不可能说再跑到发行公司，哎，你看我都持有这么长时间，你给我点利息，人家发行公司不管你的，对吧？人家的约定就是到期的时候还本付息，还所有的本金和利息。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对于我们在这个时点购买债券的投资人，那就相当于，哎，我只要持有两年多一点，是吧？那我们实际上就可以获得了所有的利息了。所以这个是和分期付息不一样。分期付息的话，前面已经支付的利息跟我们不相干，但对于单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包括我们说复利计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只要它是到期一次还本付息的，所有的利息都是在到期日才会给我们，对吧？所以你在某四年四月一号这个时点，你要考虑未来的流量折现。那我们一样道理，我们也是可能先折到这个整数这一块，这1400先折到这块的话，大家看是两年的复利限制，对吧？如果让我折现，就1400啊，我们乘上一个复利限制 P 杠 F， 折现率 10%， 对吧？期数两年这样，但这个不是你真正的限值。所以呢你还应该再给我乘上一个什么呢 ?P 杠 F, 啊我啰嗦一点啊，利率 10%, 期数为多少呢？一个月就是12分之一年。啊相当于呢就是说大家看一下，就是除以一加 10% 的12分之一次幂，对吧？啊如果你要是用原始公式的话，因为我们知道相当于就是1400直接除以一加 10% 的多少年呢，它是二又十二分之一年，就是这样，怎么写都可以。但是大家放心啊，考试不会故意考你这个，就是这个非整数期是几分之几这样的。但是这个原理是这样，它可以考你的是什么？正好是整数期，但是一定要注意未来的现金流入限制，就是过去已经这个分期付现，过去已经付的跟你没关，对吧？但是如果遇到到期一次还本付息呢，是所有的利息，那么谁持有到期日就可以拿到所有的利息。